家好，我是 Brittany， 我住在多伦多，我是一个学生。等我介绍我家人给你啊。这个是我爸爸，你好，他是一个医生。这个是我妈妈，你们好，他是一个老师。这个是我哥哥， Hello， 他都是一个学生，他读紧大学。他不是住在多伦多，他住在纽约。这个是我弟弟， Hello， 他都是一个医生。他不是一个医生，他是一个 BB。哇，妈咪，啲餸好香喎，多谢。爸爸喺边度啊？佢仲喺医务所。哦，今晚食乜嘢餸啊？白饭、鱼同埋白菜。我好鍾意食白菜。我返嚟啦。爸爸，你回来了？哥哥、弟弟、妈咪，吃饭啦。女，要不要多点饭啊？好啊，唔该。仔，你呢？好啊，唔该。妈咪，啲鱼好味啊，多谢。哇，我好饱啦！爸爸，你饮唔饮茶啊？唔饮啦，唔该。好夜啦，我去瞓觉啦。早唞，早唞。